现在有很多民众也只好取消原本的出游计划，待在家里防疫。有人就发挥创意，拍摄了影片，模拟出国旅游的场景，模样相当逼真。谁说防疫期间没事做？西班牙工程师何雷洛一早起床就换上全套装备上山滑雪，但他可没违反禁足令。仔细看看，他爬的这座山其实是他家的床单。原来何雷洛今年打算跟家人到法国滑雪，却因为疫情取消。他突发奇想，用床单模拟山峰跟山壁，自己再躺在地板上做出爬山、滑雪等动作，配上音效后录制成停格动画，看起来就像真的在户外滑雪。镜头转到荷兰，一名男子悠闲地喝香槟自拍，看飞机缓缓落地。没想到画面拉远，才发现他根本还在家里，只是把洗衣间当作机舱，把滚筒洗衣机的门当作窗户，再用平板电脑播放影片，假装是窗外风景。希腊知名电视主持人塔尼曼尼迪斯也发挥创意，打扮成旅客，用家里的跑步机当成机场电动步道跟行李转盘。还有这个冲浪客也脚痒，把蓝色床单变成蔚蓝大海，就在家里拿着冲浪板又冲又滑。疫情期间，各国民众不能出国也不能旅行，靠着想象跟创造力苦中作乐。王宇威编译。